老甘龙快气哭了，别人升官时不但发财，而且权力也越来越大，可他升官后直接开始了退休生活。而比他更惨的是他亲手带出来的学生秦国心计太庙令杜志。这两位啊，本想组个失败者联盟，结果杜志一来就带来了个坏消息。老师，公孙谷不识人境，请不来。老甘龙心中一惊，可表面上还是风轻云淡。公事交接，他为何不来啊？杜志当时就不高兴了，你这不跟我扯吗？这话就骗骗君上，你二半夜的找人家来就为了交接公事，我给人家是这么说的，可人家根本不信呀。他说夜来风寒，随后到官署交接，自己真心实意的邀请竟然被拒绝得如此干脆。甘龙开始吐槽，书生一个还做着白日梦啊。可没想到的是，杜志居然把吐槽当成了真话。那我们还拉不拉这个书生？甘龙一听就赶紧打断，什么叫拉不拉呀？老子又没蹲大号，我跟你说了多少遍了，说话要注意。这叫国事共布，记住了。杜志那是一脸茫然呀，那这到底是拉呢还是不拉呢？可他不敢反驳，只好拱手说道，学生记住了，老师。紧接着老甘龙说出了自己对公孙谷的评价，公孙谷有才具，无胆量，对此人任何举动都要轻缓，不能纠缠。杜志还是一脸茫然，拼命想了半天才算稍微明白了一点。老师是说留得时日让他自己去揣摩。甘龙在心里悄悄地骂学生了一句蠢，然后才继续解释，他和你我都被挤压出新政之外，能没想法？杜志本来确实没什么想法，这会儿老师一提醒，他转着眼珠子想了半天，终于想出了一个问题。这事儿来得怪，果真推行新政，为何不以老师为执掌？这么简单的问题，那是无论如何也难不住老甘龙的。只见新晋太师长吸一口气，摆好了欠打的 pose， 心急自挖，一直摸你肚子。此番作为只有一个可能，就是以新政之名行变法之实。我跟你说，老师这可不是危言耸听，有这么一句老话，身段愈软，其心愈坚，也就是说山风海雨就要来了。要说这老甘龙呀，真不愧是大秦帝国中最强的忍者神龟，对时局的把握和分析简直是分毫不差。只可惜啊，老甘龙的学生确实不咋样，直到老师已经点头一切，这位同学呢还在怀疑一切。老师的意思是说他们真要在秦国大折腾？小不了啊。老甘龙刚感慨完，杜志又一次提出了问题，可招贤馆那帮世子都做地方官，谁能撑起大局大折腾？王氏不会啊。突然间甘龙的两眼迸射出了仇恨的火花，他咬牙切齿地点出了真正的幕后黑手未央。可老甘龙没想到的是，他的草包学生居然压根不相信自己的判断。未央就那个小白脸草包一个，草包是你自家，这么大了还被老师骂，杜志瞬间面露菜色，哎妈，太尴尬了。老师啊，这国君的心思可摸不透啊。赢取粮不可小视啊。一看老师的注意力已经转移，这下该不会骂我了吧？杜志马上又嘚瑟起来，原本就不该拥戴他做国君。可老甘龙直接一句话把小杜怼到了南墙根。谁拥戴他了？你我老氏族？甘龙一副恨铁不成钢的样子，心想，哎，你可长点心吧。我等倒粮拥钱，赢取粮心知肚明，但是他对我等对老氏族依旧推心置腹，重任有加。你看人家赢渠梁，你再看看你，老子说你两句你就吹胡子瞪眼了，干啥啥不行，找骂第一名。我跟你说，赢渠梁上任以来处理的几件大事，那都是可圈可点的。朝野都觉此人身具执掌国政之气象，老夫也决心鼎力扶持。说完国君的优点，老甘龙又讲出了自己的担心，偏在这顺风转弯的时候，他却要改弦更张，宁取良的心不可良啊。然而他若真是要把摊子踢翻了，老夫不能坐视。杜志一听这话急了，那咱总得有个对策吧，难不成咱俩就整天戴着高帽子四处晃悠，给大家当吉祥物？甘龙一听这货咋就教不会呢，不就换个官位吗？你看你心浮气躁的，一点没有为师的影子。记住喽，历来变法都要比打仗要艰难十倍百倍。说着老甘龙敲了敲黑板，接下来是重点，考试要考哦。最要紧的是玩人，看清彼之意图，谋定而后动。
不得不说呀，姜还是老的辣呀。这两句话把甘龙的政治才能和精神性格体现得淋漓尽致。他告诉杜挚，为官不但要有敏锐的洞察力和灵活的应变力，更重要的是要有强大的内心。只有足够的顽强和坚韧，才能做到临危不乱，在危机时刻才能做出正确的判断，才能不被突如其来的打击所击垮。等你学会了这些呀，别说我们有高觉在身，就是没了官爵，也未必是一败涂地。甘龙老师讲的真好，您还缺学生吗？不挨骂的那种。不过甘龙这番话确实让杜挚醍醐灌顶。最后甘龙语重心长地告诉学生，你顺着这个路子去想，你就明白该如何应对，无需事事慌张。老师，学生记住了。老甘龙点了点头，终于满意了学生的表现。可就在此时，一位侍者突然前来禀报太师，公孙太子父派书吏来说开春将有大朝会。还没等老甘龙回话，杜挚再次慌张起来，年年开春都有大朝会，用他说。老甘龙直接把火筷子往炭盆一丢，两只不怎么大的眼睛也眯了起来，终于要开始了。而就在此时呀，未央同学家也来了客人。未央自从当上了秦国客卿，好像是被彻底忘记了，家门口是门可罗雀，一个冬天都没人来过。直到一个大雪飞扬的傍晚，终于有人敲门了。请问先生何人呢？客卿在家吗？一听是来找客卿，老主仆连名字都没问就直接放了进去。杨兄，正在看书的未央一见满身是血还提着一个大竹篮的侯莹，急忙拱手施礼。侯莹笑着开起了玩笑，我来看看你这官儿做得怎么样了，还不好见。老仆心想，这哪里不好见了，又没登记身份证。未央也笑着鄙视自己的官职，客卿也算官啊。说着赶紧来接侯莹手中的大竹篮，耸了耸鼻子，好香，羊肉清酒。侯莹马上给未央的狗鼻子点了个赞，没错，大雪窝冬不痛饮一顿说不过去。未央也是一点不客气，直接把竹篮递给仆人前去加热。说话间呀，老仆人已经将热气腾腾的炖肥羊捧来摆好，又将烫好的酒壶用棉布包裹后便轻轻地退了出去。侯莹微笑着看了一眼老仆，一个小小的客卿，这仆人倒还够格啊。未央马上开始装了，都是郭府派的。侯莹此时却多少有些疑惑，秦国从来不给上大夫以下的官员配官仆，你的客卿直通上大夫？未央一边倒酒一边微微一笑，客卿嘛，可大可小，礼遇有加也不为过。来，侯莹又继续打听起来，你有实权掌握吗？没有。侯莹脸色一紧，赶紧提醒起来，我跟你说，招贤馆的世子们都给派官了，最少的也是县令和郡守，咋秦公和你都三天三夜了，光给你个有名无实的客卿，这不对劲儿呀。未央却贼自信，认为一切都是自己的功劳，我不做小他们能做大。哎，这不是打仗，谁还掩护谁啊。见侯莹终于被自己的无耻所击败，未央这才说出了真实想法，我与秦公披肝沥胆也没之一，我愿与这样的国君终生共事，至于职权，就算给如此国君做个谋士也是人生一大快事。侯莹显然是颇有不解，又斟满一杯共饮而尽。魏国的军令司马你都不做，选了秦国做客卿，真是的。未央也是淡淡一笑，侯兄，为君者有寻常人所不能体察的难处，须得给他一个回旋的余地，即为知音，若连如此转环都不能理会，应是急吼吼求官，岂不是大煞风景啊。来，莫负了苦菜烈酒。一杯饮下，侯英这才想起了正事，从怀中掏出一个铜管。哎，对了，白姑娘托我给你带来一信。未央眼睛一亮，看得眼睛都湿了，良久无话，直到侯英开始打趣，这才告诉侯英，侯兄稍后，我写封信给他。侯英笑道，哎，就该如此，十日之后白姑娘就能看到信了。侯英自己也没想到自己会是整个冬天里客卿府的唯一访客，直到冬去春来之际，客卿府才再次迎来了景监，而景监给未央带来了一只宽宽的竹板，竹板上写着四个大字，明朝廷征。看到竹板后，未央开怀大笑，好一个气更大点。景监笑道，杨兄啊，一冬的蜗居觉得冷清吗？君上谋篇布局，未央整戈待旦，谁也不会冷清。知君上者，杨兄啊，不如说知未央者君上也。请转告君上，未央复高一城，只待春日一来。那么这起更大典上又会有什么精彩的故事呢？这个我们下期再说。喜欢的朋友拜托帮忙关注转发，我在这儿先行拜谢了。